加州华裔主计长候选人中文名被译错。候选人中文名引关注，加州主计长候选人姚影凡 Ewan Yu 被改为英文译音尤尼尤。6月7号中期选举临近，加州主计长候选人姚影凡为译名一事，星期一在华埠举行新闻发布会，向选民说明情况，避免混淆，并答谢社会各界的支持。随着三藩市湾区华裔人口不停增加，华裔选民投票率上升，约占总人口的30%。采用正确的中文名有助于争取这一部分选民的支持。到场支持姚影凡的前东湾学区委员黄耀明感谢华人权益促进会为提高华裔选民投票做出的贡献。唤醒了我们的选民，比如说大家就觉得我们在旧金山的话，好像每一个美国人出来竞选的话都要有一个华人的名字，当然这是我们的华裔促进会做的事情，我们希望他能够在整个加州都能够起到作用。姚影凡表示，他上报给选务局的是自己的中文名姚影凡，但后来被通知填写的表格仅限于洛杉矶选务局。当选举团队发现中文名译错之后，已经即时作出更改，但是部分有译错名的选票已经寄出，例如圣豪西市的选票上面就出现了尤尼尤的名字。据悉，这类事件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华裔街坊会书记周礼潮表示，财务官咁，好似马世云啊，或者其他嗰啲候选人咧，亦都曾经喺几年前嘅选票上面咧，将佢一向沿用嘅中文名字咧，就用简单嘅佢嘅英文名嚟到讲咗。姚影凡高中毕业于三藩市林肯高中，早年在洛杉矶加州大学获得经济学学士，以及内奥拉 Maryman 大学工商管理硕士，而有多个证券执照等。就是我是唯一一个有金融背景的候选人，亦是第一代移民，所以希望大家是为我们华人发出声音，我亦是很勇敢站出来，我的目的亦是将来是为女人移民和华人是争取权利的，希望大家可以6月7号投我一票。加州主计长在政府中扮演重要的角色，为纳税人的税金投放把关，监管向州和地方政府发放数十亿元，应对当前的游民危机，建设可负担房屋，提供康复和心理健康服务，教育投入等。天下卫视记者谢海林采访报道。